大家好，我是 Zoe's Forest 插画工作室的 Zoe 老师。除了是画画老师，也是一位绘本插画家。从小我就很喜欢画画。国中的时候，为了想要记录我的涂鸦与生活，开始使用手账来记录我的生活。每个求学阶段，身边的朋友和同学，只要忘记重要的生活记事或日期，都会来询问我。手账是我的生活，也可以是你的。这个课程想让大家跟我一起画出专属自己的第一本手账。首先，我会介绍手账常用的工具，教大家如何利用水彩的渐层与几何造型，增加手账的缤纷色彩，运用素雅的花圈，画出疗愈系的手账风格。再借由不同的生活主题，例如假日早午餐、下午茶甜点、日系清新风的日常小物、异国风美食、宠爱自己的美妆小物、私藏的可爱小店，以及旅行，用手账来记录你的日常。另外，也会教大家设计自己的头像4言会，让你的手账有专属自己的串场人物以及心情符号。最后搭配不同的拼贴技巧来丰富你的手账，让你也可以拥有专属自己的个人手账。我是Zoe老师，欢迎你来欧米亚订阅我的课程。